执行档案，你这边再可以看你的点出来就是旧的了，界面了。然后你再用手轮模拟。手轮模拟。他们不转用。点一下，然后就用手轮摇着。第一遍的时候一定要手轮摇着，看看你刚刚设定的程序是否正确。然后摇完了之后，设定的正确之后，你就可以自动加工了。好，摇完了之后呢？摇完之后，你这个程序都走完了以后，这个程序完了之后，你刚才关的哪一个？关这个？关了之后。不是关了以后，它走完它自动关。手轮模拟完了之后，它自动停止。对，自动停止。然后就是你摸个换第二个料，你洗没问题的话，你洗第二个料的话，可以直接打自动了。直接按自动。接着洗一下了就。完事了。完事了。好嘞。